各位读者，大家好，我是毛生，我是这一本书《历史不止一种写法》的作者。对于一个学者来说，我们是要做研究，我们是要教书，而且我们也要写书评。写书评呢，也是我们的一个责任，就是说，评价同行最新的一些成果，它究竟，新在哪里，价值在哪里，不足的地方在哪里。所以呢，我就因为这个写了不少的书评，那么现在是把这些书评集合在一起，这个时候我突然发现，我所评的那些书其实是可以，形成这样的一个观点，就是说历史不止一种写法，我们看到各种不同的方法，各种不同的研究取向，最后是实现了一种史学的多样性。因为我个人在中国内地上学，然后去美国留学，后来在台湾工作，现在呢是在香港的岭南大学工作，所以这个，两岸三地和美国的这种工作的经验对我来说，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启示，就是说在不同的地方，大家都是在研究中国史，但是方法很不一样，关心的问题很不一样，得出的结论也很不一样，而这种多样性让我觉得彼此之间是可以互相的学习、互相的交流、互相的取长补短，所以我觉得这样的史学的多样性其实是可以帮助我们更好的认识中国史，所以我为什么把这本书叫做历史不止一种写法的一个主要的原因。谈起这个近现代史，我们大家的基本的一个判断就是说，这是一部非常痛心的历史，尤其在香港，什么香港被割让之后，是吧？这种丧权辱国的历史，是近代以来的最主要的主调。但雷青峰的这本书就告诉我们说，这个近代史不仅仅是一部痛史，一部哭的历史，一部血泪史，它也可以是一部笑史。一方面是痛苦，但另一方面，很多人在笑。那么这两者之间形成了一种什么样的张力？那么这种张力可以帮助我们怎么去理解，中国的近代史？另一本书我想要介绍的是傅高义先生的《中国和日本》。傅高义先生是写了一部历史学的著作，试图重新去解释中日之间的关系，的历史。那么我们一般说中日关系的历史是一部非常负面，充满了这个战争，充满了血泪的这样一部非常负面的历史。但如果把中日关系的历史放得长一点，1500年的历史，我们去看中日关系之间的这种互动的话，其实我们可以发现，主流是互相学习、互相帮助。那么如果我们用这样的眼光去看中日关系的话，那么中日关系没有办法不改不变得更好。所以我觉得这个视角可以帮我们，以一种非常积极的态度去看待中日关系。